把炒菜的盘子安装在手电钻上，居然有这么厉害的作用。下面我们来看它怎么安装在电钻上呢？它到底有什么作用呢？它首先呢，用瓷砖开孔器在盘子的中心点画一个位置，然后给它钻一个孔，就用这个小的开孔器斜着在盘子的中心点给它钻一个孔。你看，这样很轻松，它就钻透了。很多人都不解，装个盘子在电钻上，它有啥作用呢？然后我们来看，它把螺丝穿进这个孔里，你看了吗？就这样穿进去以后，给它固定牢固了，然后呢，就可以装在电钻上。这样装在电钻上，它就变成了一个砂轮，你打磨一些东西特别的实用，特别好用。那么你看这个刀片安装在电钻上，它能做什么呢？先给它装一个铁棍，给它拧紧了，这个时候找一个桶，中间钻一个孔，然后把它装进这个孔里，再安装在电钻上。家里边喂猪喂羊的打饲料特别的方便。